大家好，我是老白。今天我们要给大家介绍一台接口齐全、配置丰富的高性能旗舰小主机 Midas Freedom UM690。 Midas Freedom UM690 这个型号装置了 AMD 目前最强的标压 H 系列移动 CPU Ryzen 9 6900HX，内置 AMD 最强核显 Radeon 680M， 双通道 DDR5 内存 4800 兆赫兹 USB 4.0 和 PCIe 4.0 NVMe 接口，三屏显示输出最高 8K60赫兹。 打开来看一下，这就是主机 127×128×47 不到 0.8 升的体积。主机和所有的配件都在这里了，电源线、HDMI 线缆、SATA 连接线和立式摆放支架、显示器背架和螺丝。说明书，最重要的是这电源 19V6.32A 一共 119.7W 功率，对迷你主机来说绝对算一块大功率电源适配器，它要对付的是 AMD Ryzen 9 6900HX。我们把小主机取出来，真的是非常非常小巧。机身接口、前面板、电源开关键、耳麦接口、 USB 4接口、 USB 3.2 Type-C 接口，只支持数据，不支持显示输出和充电。后面板是9伏电源接口、 2.5G 网络接口、双 USB 3.2 接口、双 HDMI 2.0 接口，又一组 USB 3.2 接口。相对于它的性能，整台机器不大，整个小主机的四周全是通风口，两进两出。这些风道也是为了 UM690 的高效冷却系统服务，毕竟采用了液晶替代硅脂，算是在散热系统下了血本。我们要打开后盖，把机器拆开来，首先要把这些脚垫全部撕开，卸下这四颗螺丝，看看内部接口情况。两条 DDR5 4800兆赫兹的内存，品牌是金斯顿，一条 PCIe 4.0 NVMe SSD， 我们会测试它的速度的。这里可以接一个 2.5 寸的 SATA SSD， 使用前面看到的 SATA 连接线。好了，再也没有其他接口了，我们把它复原装回。这就是我们要测试的 Midas Freedom UM690 6900HX 迷你小主机。我们先来打游戏，世界杯要来了，先来踢球吧。非法22 1080p 画质全满，90帧左右。绝佳的机会啊！巴塞罗那率先取得进球，打破了场上的僵局。他们今天一上来就展现了良好的竞技状态，估计后面的比赛还会有进球。我最喜欢的地平线5使用 1080p 高画质，普通场景平均都在75帧以上，复杂场景也接近70帧。抗锯齿开到两倍，平均65帧以上。
地平线四 1080p 极高画质，右上角可以看帧数，80到90帧，非常爽。英雄联盟我们直接拿到 4K 中等画质，最后大团战平均80-90帧左右，除了我很菜没有其他问题。原神 1080p 高画质全部拉满，跑起来大概50多帧，这就是当前非常优秀的 Radeon 680M 核显带给我们的游戏体验。我喜欢的游戏赛车和足球 1080p 基本都能畅玩了。当然我们也跑了 3D Mark 测试， TimeSpy 图形得分2457，看看这张排名表，画红框的地方是 680M 的平均成绩，我们实际成绩已经超过了表上的第二名。 Geekbench 5图形测试， OpenCL 得分34142， Vulkan 得分28488，是目前我们测试过的核显的最好成绩。在与其他超高性能 CPU 的核显对比中，两台 6900HX 远远超过我们以前测试过的 CPU。 Firestrike 的记录也放在这里，6805分。接着我们看看 Radeon 680M 核显的视频解码能力， 4KVP9， 是的，它最高能硬解本地 4K60帧VP9 视频， CPU 平均占用 1%， GPU Video Cortex 0平均占用 75%。YouTuber 4K60帧VP9 视频流畅播放， CPU 平均占用 3%， GPU Video Cortex 0平均占用 90%。 Ryzen 9 6900HX CPU 是 AMD 标压移动 H 系列 CPU 之中的顶级产品，我们想要测试 CPU 的生产力表现，继续使用 ArcTime 添加字幕并转码输出 MP4 视频文件。这是我们制作的畅网 5285U 的原始不带字幕的视频，我们使用 UM690 的 Ryzen 9 6900HX CPU 来转码，看看实际效能如何。这里是 100% 使用 CPU 转码。最后结果是13分56秒，共计836秒。对比一下，其他顶级的 AMD Intel CPU 基本也在800秒左右， 6900HX 相比 5900NX 差距微小，但是都要弱于 Intel i9-12900H。 接着我们来进行 CPU 测试， CPU Z 多线程 6229.2， 单线程 660，MiniSforum 对 CPU 性能的调教一直都是很激进的。 Geekbench 5多核9510，单核1625， Cinebench R23 多核13319，单核1604， Passmark 多线程25726，单线程3571。最后看娱乐大师总分115426， CPU 得分640212，CPU 得分高啊，不过这块 PCIe 4.0 的 NVMe SSD 得分就差一些了，等下我们会测试的。稳定性是仅次于性能我们最关心的问题，我们给小主机跑了 3D Mark TimeSpy 的压力测试，以总分 99.6% 的稳定帧率通过了。然后我们打开 IDA64 跑 FPU 单烤的压力测试， CPU 一开始就冲上了65瓦，整机功耗 87.5瓦左右，但只维持了10秒就下滑到 CPU 功耗54瓦，整机功耗只有接近 74.5瓦， CPU 频率由一开始的 4.2GHz 调到并稳定在 4GHz， CPU 功耗54瓦， CPU 频率 4GHz 一直维持了仅仅1分钟，温度缓慢上升到75度，一分钟以后 CPU 继续降频了，功耗从54瓦降到了45瓦， CPU 频率也从 4GHz 降到了 3.8GHz，温度也降回了71度，整机功耗也降到了64瓦。单烤 FPU 测试了15分钟， CPU 功耗一直维持在45瓦，
CPU 频率 3.8GHz， CPU 温度缓慢回升到75度。PCIe 4.0 NVMe 硬盘测试 SSHD Benchmark 读3019兆比每秒，写1967兆比每秒，总分4341。 Crystal Diskmark 读3321兆比每秒，写2168兆比每秒。这块金士顿 PCIe 4.0 NVMe SSD 成绩一般，只能达到 PCIe 4.0 的入门级别。在这旗舰小主机配置这入门级别的 PCIe 4.0 SSD， 是不是太寒酸了？建议大家可以买准系统，自己来配置内存和 SSD。 下面我们测试一下 USB 4接口的数据传输能力。接入 USB 4的阿卡西斯硬盘盒里装置的是 512G 西数黑盘， SSD Benchmark 读2716兆比每秒，写2160兆比每秒，总分1687。 Crystal Diskmark 读3161兆比每秒，写2562兆比每秒。最近我们测试了两次外接 USB 4硬盘盒子，一次使用 TH50 的内电视接口，这次使用的是 USB 4接口，顺序读写的数据还算正常，但是 4K 随机读写的数据很不好，有知道原因的朋友请在讨论区里告诉我。我们还测试了 UM690 小主机的 WiFi 网卡，这次是 RZ68 WiFi 6E 网卡，跑到了810兆 MBS， 算是我无线网络环境中很好的一类无线性能了。 2.5G 网卡我们也使用 IPERF3 测试了内网性能，无论单线程上传下载还是多线程的上传下载，都跑到了 2.37G， 跑满了带宽，这块 2.5G 网卡没有兼容性问题。 Minis Forum UM690 装置了 Ryzen 9 6900HX， 在 Windows 下的功耗表现如下， Windows 下待机功耗 9.2-10 瓦， CPU-Z 最高功耗 87.92 瓦， Geekbench 5最高功耗 92.52 瓦， Cinebench R23 最高功耗 89.61 瓦， Passmark 最高功耗 90.90 瓦，娱乐大师最高功耗 100.4 瓦。这台小主机下载游戏待机的时候，旁边的分贝只有30多，出风口的分贝40多，应该算是很安静了。而 CPU 100% 全速运转的时候，旁边的分贝数达到了40多，接近50，出风口的分贝数50多，接近60。总体看，这是一台还算安静的小主机。室温22摄氏度的时候，待机温度 37.9 摄氏度，PCIe 4.0 NVMe SSD 待机温度51摄氏度。保留节目是我们给 Ryzen 9 6900HX 运行 OpenWRT 测试。AES 739549 XX20 415653 Coremark 410703。 在 Coremark 成绩上，这台 6900HX 创造了我测试过所有的 AMD CPU 的最好成绩，41万超过了 HX90G 的 5900HX， 仅低于 i9-12900H 的43万。 Minis Forum UM690它装置了今年最新的 Ryzen 9 6900HX， 它肯定就是 Minis Forum， 现在已经有了一个中文名字叫明凡，今年的旗舰产品。从本身 CPU 性能上， 6900HX 相比 5900HX 升级不大，但是核显 Radeon 680M 相对于 Vega 8就是突破性的升级，这几乎是第一款能在 1080p 高画质下畅玩大多数当前优质游戏的核显，这让我们对 Minis Forum UM690 有了相当高的期待。实测结果也确实不负众望， Minis Forum 的调教使它的性能超越了同类产品，升级到 DDR5 4800兆赫兹内存，升级到 PCIe 4.0 NVMe SSD， 把 Minis Forum UM690 的综合性能拉高了一大截，特别是 USB 4.0 的加入，
使 Midfordham UM690 的接口丰富性和完整性有了更好的表达。你既可以接雷电扇的硬盘盒，也可以接雷电输出的显示信号，还可以接显卡坞提升游戏性能，这当然是对小主机有完美的提升。它似乎更加专业，更加全面，偏向于满足小主机爱好者的接口需求，让我们产生一种这个好像就是为我打造产品的感觉。至于缺点，目前 BIOS 比较保守，没有开放一些选项，让买到的朋友们调教一下更强的 GPU 性能。比如如果安装了大内存以后，我们能够把专用显存设置为 8G， 会让 1080p 的游戏帧数更高，也更流畅。丰富的接口，强悍的性能，通过液晶和双铜管大风扇散热，静音也做到了目前的最优。也许你还想多要一个 2.5G 网口，想多要一个 PCIe 4.0 的 NVMe， 这些只能算是锦上添花的要求，不能掩盖这台不到 0.8 升的袖珍的高性能迷你电脑的迷人风采和强大吸引力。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了，我是老白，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